看看你自己，你还是什么好玩意儿啊？这位帅哥啊，你都弄疼我了。那妹妹今天不是喝多了吗？我们说了几句醉话，你别放在心上。改天我请大家喝酒当陪睡。今天我就先告诉你，一句喝高了就想走人，你把哥几个都当什么呀？那哥哥你想怎么样嘛？这么多人在，你不会欺负妹妹吧？学亏了啊！晚了。哎，喝完了你走，喝不完跟我走。苏妍希，要不是因为你这个贱人，我怎么会到今天这个地步？贺振东，机长，怎么了？你现在是要去上班吗？对啊。怎么了？啊，那个车钥匙忘拿了。哦，行，那我走了。我那个怎么了？有什么事你就说嘛，吞吞吐吐的。还是等你回来之后再说吧。好吧，拜拜。路上小心啊。嗯。伯父，长城这儿的点心做的特别好。姑娘，你今天叫我来，不是简单的让我喝杯咖啡、吃点东西的吧？伯父，你怎么这么说呀？那锦溪是我的朋友，你是他爸爸，我请你吃点喝点，不是正常的吗？上一次你是不是故意把贺锦熙的信息告诉我了？